然后今天是2024年9月4日，星期三啊。想必这个视频大家已经看到了啊。其实我就不要再多说。这个视频画面就是说，一群学生，然后在操场上啊，那肯定不是一个课间可以自由活动的一个时间吧？可能类似于开一个什么大会啊，或者什么样的一个事情。然后已经站了半个小时吧，都有一个学生直接就是晕倒了，直接就脸着地摔倒了。对，你说摔倒了吗？这是个突发事件啊，没问题啊。但是这视频就是，显示了好几分钟就没人来管啊，并且呢有几个学生举手示意，然后老师就是晃晃荡荡，最后也来了啊。我估计他们就没把这个当回事儿啊。首先呢，这个事儿还是让人看出来了很多这种，我们这面临的一些问题吧，首先让我看出来第一点就是说，我觉得这些学生们真听话啊，这个其实说白了是这种中国教育的结果啊，中国教育的，我就说了，中国教育的目的是什么？就是培养听话的学生，因为。不只是学校这么教，连我们小孩家长都是这么教的。从小你要培养的小孩就是听，对吧？从小你要听爸爸妈妈的话，到了学校里听老师的话，对不对？你出来工作要听那个领导的话，完了之后你可能长大了要听子女的话，反正是所有人就是教你听话，你就看到了你。这个视频中的那些学生，他们真的是听话，对不对？出现了这种急迫的事情，然后他们还是以这种举手示意啊，或者什么样的啊，也没有其他的同学直接跑过去关心，对吧？他们既然站在一队，说明一个问题，他们一定是一个班的，啊，一定是非常熟悉的人，对吧？如果说你们熟悉的人中间，就是说，对吧？你要说是陌生人也好，那我们也可以理解，对不对？那我们找那个什么。找学校领导啊，或者什么样的，对不对？你如果是一个班的，对吧？你的同学摔倒了，其实很多的时候，像中学的时候，我们大家都有很深的感情了啊，肯定会有人。反正我上学的时候，肯定是大家一窝蜂的就过去了，比如抱住他呀，或者是怎么样的事情，对不对？你如果有学生这种集体的，对不对？一件事情，然后就围过去了，老师也不至于这种，过了4、5分钟，他还不知道，他还慢悠悠的过来，对不对？对吧？你如果一窝蜂的这一个学生都过去了，那老师知道一定发生了什么事情，那很快就有老师就过来了。但是呢，如果是这学生，对吧？他比较听话，他就没有做这样的事情，对吧？老师他哪看得我？那就我们都知道，这一个学校里面好，对吧？好几百同学，然后一排队，不知道排到哪儿去了。如果他排到最后，那老师肯定不知道，对不对？其他的老师如果没注意到，我觉得。也是属于正常吧，但是说白了就是说，这个中国的学生真是听话啊。很多的时候我们叫中国的学生听话的话，也有这方面的一个原因，就是别人听话的话，你觉得什么事情都好管啊，只要类似于你不要做太多的想法。就现在我们特别不关心的就是00后们，他们想法太多，都不好弄啊。最好就是别有想法，但是我实话跟你说，就是00后的再有想法，你去跟国外的人、丹麦的人或者是其他那地方人，你差得太远，对不对？因为他们的学校里面从小教育就是你要有自己的想法，要干什么事情，对吧？你要出于热心啊。就像这种情况下，然后我女儿他们，你已经不知道经过多少次培训，这种叫什么 first aid，就是急救的一些措施，对不对？或者是说你遇到这种突发情况该怎么办啊？你该老师怎么着的啊？是不是甚至有直接？就过去跑去找老师的，我们小的时候也是这样的，对不对？如果我们小的时候如果有了一个问题，对吧？很多的我们就是很多的人直接就跑去找老师了，老师，谁怎么了呢？谁怎么了？对，我觉得还表示这种状态啊，那就在中国的学生就会，我就觉得被压得太死板了，就是说，哎，你要学习，其他的人你不要管其他的事情，对不对？这样的事情不是好。不是好事情，对吧？你这个教育体制，它培养的是什么？培养的是你作为一个螺丝钉，啊，这个螺丝钉把你拧到哪儿就是到哪儿。如果你想你自己的小孩做成这样的吧，你不想，对不对？你想把他当为一个机器人吗？机器人听话啊，你给他个指令，他在干嘛他就干嘛了，对不对？他就希望你把这个所有的小孩都培养成这样，
啊，所以说这个就是我非常大的一个，怎么这不是什么不喜欢这种中国教育的一个地方？因为我自己知道，对不对？因为我现在我自己有了很多的这种想法之后，我回过头来看我小时候年轻的时候，对不对？我被压抑了很多的那个什么啊？你没有太多的这种批判思维，对不对？如果说老师给你讲，讲一个什么？什么什么东西，哪怕你觉得它不对，然后你很多的学生就把即便是我原来我学习很好的，对吧？我也没有去批判老师，我也没有去那个什么，对吧？我说为什么他这么说这个事情啊？这个事情明显的是跟我们常理是不对的啊。就比如说那个，经常我们学政治的时候说那个，原来倒牛奶。这个清倒牛奶，然后我们就完全不理解，说就完全到当时你就不会说举手了问老师，他们资本主义国家现在还是这样的吗？当时他为什么倒牛奶呢？是出于什么样的一个原因呢？那老师当时也不知道，你知道吗？就瞎胡扯，对，所以说很多的事情，如果说我让我自己的女儿或者。就是我自己的小孩的话，我不愿意让他们接受这样的一个教育，因为我不想他以后就是培养成一个类似于机器人一样，或者是说白了就是奴隶一样，对不对？我最好把你放在哪儿，你就好好的干活，我让你怎么干你就怎么干啊，你拉倒啊，就不要这样啊。我觉得在丹麦工作跟这个中国唯一最大的一个区别就是说，自主性，这个如果是一个中国人从。就过来的话，到丹麦的话，你要急需要锻炼的话啊，可能领导没有给你分配任务，你就要有自主性去做这些事情，这就非常大的一个区别啊。为什么说丹麦可以工作效率，就是说工作时间这么短，他们也可以去做出很多的事情，然后就在于效率和自主，对不对？你一个人有了自主性的一个，他就可以去判断这种是非的能力，比如说。你应该给这些学生很大的一个自主权。他遇到了碰到这种情况，他自己脑子里是有这种主观意见，他一定是有的，对不对？你看几个学生举手了吗？对不对？如果举手了，老师还不过来，那他应该怎么办？那他应该跑过去，对不对？如果你给他放开了权利，但是呢，你没有放开权利，你把他管得很严，对不对？你说，比如说校长在上面讲话呢，你说一个同学跑过来是怎么回事？你会批评他吗？你会说怎么样的吗？对不对？那就如果说你给了这个学生很大的自主权，让他们自己来判断这种紧急情况的话，他们一定会做出正确的一个选择，而就不会出现说十几分钟或者是几分钟之后就没有人来管这样的一个事情啊。幸亏这个小孩还没事儿，如果这个小孩出了生命危险，对不对？大家想想吧，他周围的学生或者是受到怎么样的一个沉重的心理压力啊？他的那些老师或者校长会被那种网络，现在网络上都骂翻天了，对不对？所以说，我们还是说要给学生很多的自主啊。这个说法来越多了，你给了学生很多自主的话，那中国共产党一定不开心的，因为你太多的自主，你有太多的想法，很多的不公的时候，你就要说话了，对吧？你就要去出来干事情了，你最好没有太多的一个思想。中国现在就是这个样子，对吧？你别想太多啊。我最后让你怎么着？哦，我让你风控，你就好好的在家里待着。啊，我让你那个出去做核酸，那你就回去去捅，对吧？好，明天我说全放开，好，大家出来干活，就是这样子啊。你也别对这个对政策有什么意见，然后别对那个什么，说哎呦怎么今天又这样，明天又那样，对吧？你最好别有意见就好啊，你就听我的，听领导的，对不对？我小时候怎么教你的，对不对？听不听父母的，听不听老师的，听不听领导的，对不对？你不听话，你不听话就是最大的一个罪过。这个在丹麦怎么可能呢？对不对？你小孩不听话哪是最大的一个罪过？就是我这不，对吧？这不是正常的事情吗？对不对？如果你不听领导的，这不就很正常吗？对吧？你哪怕不听首相的，不听女王的，都很正常啊，对吧？我干嘛要听你的？对不对？你比如说今天我今天就想吃辣的，我干嘛我非要听你的吃甜的？对不对？比如说今天我就是热，我就不想穿太多衣服，你为什么非让我逼我穿太多衣服呢？这个都很正常，但是中国小孩已经完全被教育的偏了啊。然后还有就是说，就是这个样子。如果说你真的，对吧？这个太热了，就是热成那样了，中国小孩还是
还是我说的听话，你知道吗？要是其他的丹麦小孩，我早受不了了，对吧？我都要生病了，我都要被热死了，你还让我站在这里，这是你校长或者你们的问题，对吧？你为什么不在室内呢？啊，他早出来反抗你了。你看中国，他让你反抗吗？啊，你热中了暑，热着痒，对吧？好样的，对不对？你应该像什么邱少云一样，对吧？火烧到身上了吧？好样的，不要动。啊，没让你没有命令让你动，那你就不要动。对，这才是那个什么呢？哎呦，真的是，所以说大家好自为之吧。我也不知道说什么，对不对？我们能怨谁？怨老师，可能说怨校长，或者是我们也不知道他这个视频在干嘛，或者怎么样？你怨谁就没有，对吧？我只是说怨这个教育体制里面，你把小孩儿。他的自主性已经完全剥夺了，啊，好吧，如果看不惯的，啊，赶紧带着小孩去其他国家吧。好，今天就讲到这里，谢谢大家。